可爱哟！你叫什么名字？它叫弟弟，弟弟。那他叫什么名字？它是玉米。哦，好可爱哟！当兽医是不是很常遇到这种不是弟弟就是玉米这种食物的名字？还蛮常见的。那你最常见到的宠物名字是什么？弟弟、妹妹、小黄、小黑、小白，很常见，每天都会遇到。对，所以老大不是院长，当兽医这么久，遇过印象最深刻的宠物名字是什么？有些拟人化的比如说他姓李，李承诺啊，李承树，他是开车来就对了。对，没错。那有没有一看这只狗或猫就知道它叫什么名字？就是有些脸长得看起来衰衰的，它叫阿拜之类的。对对，有真的有。那有遇过非常难念的名字吗？例如什么阿姆斯特朗什么什么喷射？目前还没遇过但是有遇过像狮子王什么哈卡鲁哈库纳马塔塔，就很像在念咒语。他一次来2只要做手术，哈库纳马塔塔，我每次都会搞错。我们家有一只猫叫来富，就猫来富，所以叫来富来它就来了。所以这个金项链是他一起带来的吗？对，没有，这从小就带着。你们家宝贝名字都叫什么呢？底下留言告诉我。